应大家的要求，今天换了一套 GMK 高度的键帽进行测试，并换了一台白色的键盘。在上一次测试中，并没有为大家展示这台键盘的细节，那么今天我就为大家展示一下这台键盘的一些细节。这是蓝牙的信号口，并且天线就在这个位置。这是它的数据接口，匹配度很高。这是底灯透光的位置。这是它的配重。这是它的底部的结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进行今天的 GMK 高度键帽的打字音测试，同样通过一台 iPhone 为大家展示。那么先激活这台 iPhone。好，我们开始。好的，今天打字音测试结束。